本来今天继续单开这个918的，上次效果不错，但是我问了好几个钓友，他们都说今天口不怎么样，所以决定把这个速攻2号加一点，然后增加饵料的雾化性。918野战星版1份，这个是老化的9米，我自己泡那个9米在家放着呢，总是忘了拿。稍微放一点速攻2号，增加饵料的雾化性。由于咱们放9米的原因，这个饵料需要加一点拉丝粉。如果不加9米的话，不需要加拉丝粉。这个是我上次买的麝香酒，我们加几滴。麝香酒不需要太多，因为它的味道太冲了，加几滴就可以了。咱们今天用的线组是0.6的大线，搭配0.3的子线，2号绣钩无倒刺的。如果一会儿效果不好的话，改成0.4搭配0.2的。用小号的芦苇漂。因为冬天本身这个口就差，大漂看不清楚这个漂向的。这个水是我从家来的时候带的热水，然后又兑了点凉水。现在以后冬天出去钓鱼，大家尽量用温水开饵，如果水太凉的话，那个效果特别差。把开好的饵料静置5到8分钟。醒好的饵料，揉打几下，收拢成盘。这盘饵料制作完成。这款饵料的上工效果，一切准备工作准备完毕，开始钓鱼。